你总以为输了还能赢回来，其实最鲜美的不是口袋里的钱，是你对生活的耐心。一开始只是小玩几把，想着赢点零花钱就收手，可赢了一点就想再多赢点，输了就急着翻本。慢慢的，你开始熬夜盯着屏幕，白天没心思上班，晚上睡不着觉，对家人的话越来越不耐烦，朋友约你出门也懒得回，曾经喜欢的事再也提不起兴趣，心里只剩赌和回本。为了凑筹码，刷光了信用卡，借遍了身边的人，甚至碰了网贷，几千几万砸进去，连个水花都没有，越输越急，越急越上头，耐心被一点点磨没，脾气越来越暴躁，生活全是账单和催收。回头看看，你输掉的不只是钱，还有好好生活的底气。别再执着于翻本了，及时收手才是真的。想了解更多